现代台语版圣经以西结书第21章，上主对我讲：人子啊，你着面向耶路撒冷，传讲攻击圣殿的话，讲警告以色列的预言。着对以色列人讲：我上主安尼讲，我要甲你作对，要背刀刣恁，好人歹人拢遭灭。我要消灭恁中间好人甲歹人，所以我要背刀对南刣到北，刣死所有的人。大人就会知我上主倒一个背出，就无搁收回。人子啊，你着伫因的面前吐气，亲像苦痛淬心的人。若有人问你，你是安怎吐气，你着甲因讲，因为有风声传来，人心惶惶，人人骹软手软，失志破胆，灾祸到来，一定会发生。至悬的上主安尼宣告。上主对我讲：人子啊，你着讲预言，着讲上主安尼讲：有一支刀磨内内，搁七甲金死死。磨内内是要刣人，七甲金死死是要互伊亲像死呐。我的子民毋听管仔的警告，毋惊锤仔的刑罚，安尼咱有啥物通快乐？刀已经七甲金死死通用啦，刀已经磨来要交互杀手啦。人子啊，着悲伤啼哭，刀剑要临到我的子民，要临到以色列的领袖，因要甲我的子民做伙受刣，你着随声吐气。恁想看觅，刀剑连有权柄的管仔都毋惊，还有啥物袂发生？至悬的上主安尼宣告。所以，人子啊，你着受气，当刀仔讲预言。有一支刀，一遍搁一遍不断跌扑，刣死人，甲人围困屠杀。我要伫因所有的城门边指派即支刀去屠杀，互我的子民破胆跋倒。哎呀，即支磨内内七甲金死死的刀在屠杀。刀啊，你着扑正边，扑倒边，刀面往倒一边就扑迄边。我嘛要当刀仔，我的受气才会消。我上主安尼宣告。上主对我讲：人子啊，你着将巴比伦王带刀剑来进攻的两条路线画出来。即两条路线拢着对同一个国家做起点，搁伫即条路分叉要去无共款城市的所在采路票。刀剑要经过的路，一条往阿门的拉巴城，一条往犹大坚固的城耶路撒冷。巴比伦王到分叉路，伫路口摇钱卜卦，查看献做生礼的官，求问伊的偶像。伊的正手摕着的钱是去攻打耶路撒冷的钱，甲因准备弄城的锤，下令屠杀。大声喊话，做土堆，起悬台，用弄城的锤攻打城门。对遐咒诅甲巴比伦革命的犹大人看起来，卜卦的指示毋对，毋过巴比伦王要互因为记得家己所犯的罪，嘛要甲因掠去。
至悬的上主安尼讲：恁的罪过已经露现，众人拢知恁的过犯，恁的行为显出恁的罪恶，恁一定会受刑罚，互人掠去。你即个邪恶该死的以色列王，你罪恶贯满，受刑罚的时间到啦！我至悬的上主安尼讲：甲王冠采起来，甲礼帽摕倒来。情形无搁亲像早前，代志要改变，无权力的人受高升，统治者要落台。我要甲即个城毁坏、毁坏，搁再毁坏。等我指派来刑罚的人到，即个国就无搁存在。迄时，我要将国交互伊。人主啊，你着讲有言，讲关系阿门人甲因对以色列人的凌辱。至悬的上主安尼讲：有一支我内内七甲金死死的刀已经飞出要杀人。恁看的异象是幻想，卜卦得到的预言是白贼。倒要斩断恁的颔棍，恁的罪恶贯满，恁受刑罚的时间到啦！收倒入手，我要伫你的故乡，你出世大汉的所在审判你。我要用你摒落我的痛恨，用我大受气的火甲你烧。我要甲你交互野蛮残忍的杀手。你要亲像柴，互火烧，你的血要流伫即块土地，无人搁会记得你。我上主安尼宣告。